新世纪现代地狱18景啊！现代地狱18景啊！三文世外说分明啊，人间苦难真侥幸啊，写歌藏世啊，在眼前啊。十殿严君破天啊！暗听藏啊是真。这颗心肝我来编，人间地狱讲万千讲万千，武汉肺炎政府啊，大问题啊，无良安抗失控制，疫情爆发啊，一世界啊，这世界都一无卫生啊！啊，正嘴肺炎啊，无疫情啊，这滋味是靠人在食清啊，有影四月啊，我大病啊，新型病毒着肺炎啊。其这病症啊是恶检验啊，会亲像是感冒咬传染，发病人口啊搁加添啊，感冒是较接伫那后啊。肺炎啊，无共镜头啊，深入肺部的时间到啊，严重毋那是久嗽啊，久嗽。肺炎毋是咧感冒啊。若无注意啊，着艰苦，对抗传染是有撇步，洗手喙安啊，隔病毒啊。疫情流传人惊吓。不是有人啊咧风声，会唔通迷信咧做戆囝，早前斟酌啊心欢喜。新世纪现代地狱18景，煞。